今天呢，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工具预设命令的使用啊。工具预设它是在什么地方呢？首先在每个工具里面都有啊，在每个工具里面都有，在这里啊，这里面有一个倒角的一个符号啊，在这里这个加呢就是工具预设命令啊，这个是名称。之后呢，在这个里面呢也有一个新建工具预设命令啊。之后在窗口下面啊，窗口下面呢有一个这叫做工具预设啊，这个面板我们把它打开啊，我们就用这个。那这个有什么用呢？工具预设其实呢，它就相当于我们把我们自己设置好的一些设置进行储存备用。那么做一个例子啊，比如说我们用这个啊磁性套索工具，那么我们啊新建一个啊，我们把它改一下，改成20，宽度呢也是20，对比度呢也是啊，对比度也改成20，那频率呢也改成20。之后我们点击这个加号，新建套索工具。改成20，确定啊！你们也可以在这里啊，在这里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储存成了一个啊20的这个一个预设的保存的一个数值。那么调用的时候怎么调用呢？啊，当我们这个数值它不是固定的，对吧？我们数值要做其他的时候，它会改变的啊。比如说我们要做一些抠其他的，那么数值呢可能会改变，对吧？宽度呢这个对比度高一些，对，频率呢也高一些。之后我们要返回到我们刚才的那个设置里面啊，就不用重新设置了，直接呢在这里点击啊20，哎，看到了吧？羽化、宽度啊、对比度、频率就重新啊回到了我们已经设置好的选项里。那么其他工具几乎每个工具都有这个预设的命令啊。之后呢，这个有一个叫做仅显示当前工具，也就是说你在其他工具里也进行了预设的命令，那么你把它勾中的话，那么全部都会显示啊，全部就会显示。你看花生虚线、横排字，对吧？其他的呢也会显示。那么默认的把这个当前工具勾上啊，只会显示你选中的这个当前的工具。